关键是这边喝。中，非常感谢。啥时候走到这儿，啥时候随手。这就是有一些发视频是有蜜月冰城，一又对联到店，一家伙混了12瓶水到店，分了2次处理这个问题啊。他这个问题空调处理空调，第一次清洗外机，把内外机都清洗了，清洗的分了2天啊。第一天来清洗他俩外机都清洗干净，当时考虑就是外机不散热问题，都糊了后。这次清洗了啊，有人先兑2瓶，喝着先降降温，我说中。结果整了之后不是我那意思，好像里边还有问题。我叫售后，我跟他说我说你要售后来结合一下，如果说售后来结合了之后不行，那就处理。这是第2次来，店员就手个水送过来放到底下，我说中，谢谢。开始拆台内机空调，售后一直说清洗内机蒸发器，我说中。但是这个内机蒸发器拆开了之后就发现还不是我那个意思，我就开始拆风刃，看看风刃是不是有问题。解决问题就是一点一点去摸索去抠刺，看那个风刃问题也不大。那什么问题造成的风没有因为北边2个出风口都没有风。看里边蒸发器在我看来透光，也不是很脏。这个是什么原因造成？一直有找毛病。它这个风口一家伙分为6个风口，所以说它这个风量我感觉不会很好，但是也不至于不出风，这是一个问题。然后就发现它这个管子就找问题嘛，它这个管子这个软管它盘那个长虫样过长，然后顶上碗就像灯罩那位置它已经就是遮住了，窝到一团，需要处理。我感觉着这是送上来水，这又是一份，跟底下那喝了估计我记是这，现在都忘了。他们之前说说你不是说说好喝稀，之前都喝啥柠檬水，这回弄成这我也不知道啥油是啥东西，反正我也看看喝着不来。开始清洗它这顶上的蒸发器，不管是有问题还是没问题，这该整跟得整，因为老板也可发愁。清洗的时候就发现这个蒸发器确实是非常脏，冲了之后才会这，因为当时看的时候只是透光。不知道是不是这个问题，每天解决这种问题都是一点一点抠刺去找。我感觉说好像我跟其他清洗空调好像不老一样，我还得包着那个那整凉，是这种，或者说他们说我比较负责任了，也就这种情况。顶上这个空调整了之后啊，就是处理这个风管问题。这个风管问题底下他们俩还在协商，我给顶上，我说咋协商就用拿那个笤帚倒一下，看倒住话那边出风口是不是会好一点？结果他们说会好一点。我说那就想办法解决这些问题，咋解决？顶上的吊顶的不会上去，他当我问装修，他说不中，吊是老细，最好是别上。想了半天门，弄了纸箱，然后顶子那口也给他顶过去，哎，这个就好得多呀。基本上结束了是在8点半，每次是8点多，结束了市场东西一东西老上给他顶上，确实老脏啊！我这衣裳几乎每天都在洗，加上出汗。从里头出来尝试了一下整个出风效果还有制冷度非常棒，包括今天我又去店里，我说咋样，他说咦，老板说这1000把块钱花真值，效果挺好的。这是整了老板又一个人弄了2瓶，这是加上第一回这里大外屋人，我感觉说真是对10来瓶加4瓶以内。每天我们工作就是把我们自己的工作做好，帮别人解决问题，赚取一定费用。就这么个情况。今天下班8点多，那边打电话说赶紧过去吃饭，一会儿加班，这不是人都搁这等着，吃了饭一会儿就去加班。今天就这吧，下课，拜拜。